大家好，今天是美西时间11月28号，欢迎收看万维追击，我是 Frank。 新西兰 Spark 电信公司28号发表了一份声明，称该公司已经接到了新西兰政府的通知，禁止公司使用中国华为的设备建设 5G 移动网络。而据新西兰国家电讯法，电信公司在更新通信网络的时候必须将使用的技术向政府申报，这对于贸易战以来身处风口浪尖的华为来说已经是第 N 次了，但绝不是最后一次受到如此打击。就在本周，据荷兰电视台的报道，荷兰朝野两位议员表示，部长正在对俄罗斯和中国在荷兰的经济间谍活动和高风险的企业收购等感到担忧，而我们的警察很快将使用含中国软件的通信系统，通信系统存在这样的弱点是不行的，如此重要的通信系统软件采购，我们要求政府向中国以外的其他地方购买。早在去年，荷兰的情报部门就曾警告说，中共正在荷兰开展间谍活动。荷兰政府也曾警告，中共通过新一代的通信系统 5G 网络展开间谍活动。同样是在本周，据《华尔街日报》报道，美国政府正建议其盟国在关键基础设施及 5G 架构中禁用中国华为的设备，理由呢是使用华为的设备将对国家安全带来的风险，并建议其盟国的互联网服务提供商及电信运营商禁用华为。与此同时，美国政府还计划为禁用中国制造设备的国家在通信发展方面提供经济援助。稍早时间，在本月的15号，路透社就有消息指出，德国预计将在2019年年初开始释放 5G 的频谱，但现在德国正准备禁止包括华为在内的中国公司参加 5G 的招标，德国政府内部正为此进行激烈的辩论，且负责此案的德国外交部和内政部的官员已经与美国和澳洲进行了会谈，并讨论了采用中国供应商所带来的风险。据透露，中国在2017年批准的中国国家情报法是目前最大的争论焦点，德国朝野也同样有声音在质疑政府对于国家安全不够重视。即使德国政府最终做出了不利于华为的决定，德国也并非是第一个禁止中国公司参加 5G 招标的国家，此前已经做出同样决定的就有澳大利亚和美国。今年8月，出于对国家安全的担忧，澳大利亚禁止中国电信设备制造商华为和中兴向该国移动电话运营商提供 5G 的技术。这一举措也令澳大利亚成为了世界上第一个明确禁止华为向其移动电话运营商提供 5G 设备的国家。堪培拉方面在一份声明中表示， 5G 技术给移动运营商带来了新的安全挑战，可能受到与澳大利亚法律相冲突的外国政府指示的供应商的参与，也许会导致运营商无法充分保护 5G 网络免受未经授权的访问或干扰。纽约时报第一时间的报道称，对于全球最大的电信设备制造商华为来说，该决定是一个重大打击，因为多年来围绕着华为网络间谍行为担忧的迷雾一直让这个中国科技巨头无法进入西方市场，如今这团迷雾又让该公司在澳洲失去了可能利润丰厚的业务。同样是在今年8月份，美国总统川普正式签署了华为与中兴的设备禁令法案，该法案为期2年，在法案生效期内，美国政府机构不能使用来自华为与中兴的网络设备。而此前的一个月，7月份，最终版本的2019年美国国防法案对中国和俄罗斯措辞严厉。报道称，根据国防法案摘要，该法案禁止任何美国政府机构使用华为或中兴生产的存在风险的技术。国防授权法案还禁止任何与美国政府做生意的实体使用华为或中兴的技术。对于这些指责和担忧，华为也曾多次公开表示，华为的所有人是他的员工，不是共产党，而且华为是一家私营公司，不向任何政府负责，华为完全遵守业务地所在的相关法律。但是这种解释似乎并没有被广泛的接受，如今准备对华为动手的国家清单上还有英国、日本、韩国、加拿大，甚至还有俄罗斯，而理由几乎是同一个，
威胁国家安全。另一方面，关于华为核心技术上的争议近一两年也没有停止过。今年七月，华为的前员工就告发华为窃取商业的机密，称之前在美国进行的电信峰会期间，华为在美国旧金山湾区的子公司就派员工潜入了会场，将商业机密信息发回了中国总部。10月19号，华尔街日报又报道，一家由微软戴尔支持的美国新创公司扛上了中国华为，指控华为及子公司多年来通过不正当的手段窃取该公司的技术。而就在之前的2017年，华为率先控告了这家公司窃取华为的商业机密。在涉及到中国产品时，国家安全受到威胁这个理由的确都快被西方国家用烂了。一提到这个，国内官方和一些群众也看不下去，抱怨美国等西方国家戴着有色眼镜看待中国的产品，这是歧视，是傲慢，是恐华症。华为销售者业务的 CEO 余承东也曾表示，政治力量把华为挡在了美国之外。不过西方讲多了，中共和华为或许也应该反思一下，为何有人一直拿国家安全说事儿？难道这么多国家的担心真的多余吗？其实类似华为、中兴等产品和技术在进军海外时受挫是正常的，毕竟黑客、网络攻击这样的事情发生的太多，有些事情也的确解释不通。一国政府为了安全自然会慎之又慎，但是将中国企业遇挫描绘成一副受害者的心理，恐怕就是想多了。毕竟西方的某些产品和技术也被中共禁止在国内使用和推广的案例不在少数。一个外来者赢得别人信任本来就是一件困难的事情，到底自己的底子干不干净，不完全由自己说了算，而是由双方共同说了才算。以上就是今天万维追击的全部内容，感谢大家的收看，我是 Frank。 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请点击屏幕右下方订阅我们的频道，我们下期再见。